最近的天气啊，开始换季了，非常的干燥，很多人都开始出现咳嗽、喉咙干痒的问题，尤其是早晚温差大的时候，症状更加的明显。作为一个美食博主，我深知饮食对身体的重要性，尤其是对嗓子的呵护。今天呢，我就要用这3种水果，分享3款简单又有效果的润喉的食疗方，帮助大家缓解咳嗽、润喉止痒，让您在换季节的时候不再受嗓子问题而困扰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3种在超市就能买到的雪梨、苹果和橙子，给它放进空碗里，然后加上1勺食盐，用我的手来给它揉搓一下，因为待会儿烹饪的时候啊，果皮全部都要用上，所以一定要给它清理干净。加入食盐可以杀菌消毒，还可以去除商家给水果表面涂的防腐物质。全部处理好以后啊，给它倒入清水，将它们放在淡盐水里面浸泡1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准备一点配料，空碗中倒入8颗红枣，1颗新鲜的枇杷果，10粒枸杞，然后加入1勺食盐，1勺面粉，再倒入清水，给它们抓洗一下。食盐可以杀菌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力，可以辅助清洁食材。这样处理过的食材呀，我们吃着才放心。红枣和枸杞，我们要反复的给它去抓洗一下，因为它们表面是有褶皱的，这些褶皱啊，很容易藏匿细菌和脏东西。枇杷果表面有一层细细的绒毛，我们在清洗过程中啊，一定要注意啦，一定要把这层绒毛给它清洗干净。我们可以用手指轻轻的刮一刮，这样绒毛一下就清洗干净啦。清洗完以后，再用清水多清洗2遍，然后捞出来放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啊，水果都已经泡好啦。第1种橙子，给它放在案板上，用水果刀切成8瓣。橙子富含维生素 C， 能够增强免疫力，食盐有化痰的作用。这款食疗方适合因感冒或喉咙发炎引起的咳嗽，尤其是适合晚上睡前食用，帮助缓解夜间的咳嗽。切好以后啊，给它放入炖罐里，加入少许的食盐。洗干净的苹果放在案板上，给它切成8瓣。苹果的甘甜搭配红枣和枸杞的滋补功效，不仅能润喉止咳，还能帮助身体补充能量。苹果润燥生津，红枣补血养颜，枸杞滋阴润肺。这款食疗方不仅适合缓解咳嗽，还能帮助增强体质，尤其适合换季的时候容易疲劳的人群。切好以后啊，给它放进炖罐里，红枣放在案板上，给它对半切开。然后和枸杞都放入苹果里。洗干净的雪梨给它放在案板上，切成8瓣。雪梨清热润肺，枇杷化痰止渴，冰糖润喉生津。这款食疗方非常适合干燥季节，既能缓解喉咙干痒，又能帮助排出体内的毒素。切好以后，给它放入炖罐中。枇杷给它切成4瓣，切好后和雪梨放到一起，然后再加入2块大一点的老冰糖。冰糖的加入啊，不仅提升了口感，还能更好的发挥它们的润燥作用，都是换季的时候的经典润喉食材了。为什么这3款食疗这么有效呢？因为都是天然的成分，温和无副作用。这些食材啊，都是日常可见的健康食品，没有药物的刺激性，适合各个年龄段的人群，简单易做，方便快捷。每一款食疗的做法都非常的简单，不需要复杂的烹饪技巧或特殊的工具，功效显著。冰糖雪梨枇杷清热润肺，
橙子加上食盐，化痰止咳；苹果、红枣、枸杞，滋阴补血。3种各有侧重，综合调理效果更佳。现在这个季节一定要多喝水，保持体内水分充足，避免辛辣刺激的食物，以免加重喉咙不适。可以在家中常备这几款食材，随时制作食疗品。希望这些简单的食疗方法能帮到正在咳嗽困扰的你。记住，健康的生活方式从点滴做起，让我们一起度过一个温暖舒适的季节吧。家人们，这3种食疗老方子都是非常不错的。你要是也喜欢就点赞收藏起来，有需要的时候就翻出来，在家做给家人吃哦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啦。最后您可不要忘了给小陈点个赞，留个订阅哦，方便想吃不会做的时候随时可以找得到我。非常的感谢大家。